朝鲜战争时期，美军的范弗利特将军曾创造过一个名词"范弗利特弹药量"。当时，在范弗利特将军的指挥下，9天时间就发射36万发弹药，是美军平时作战的5倍还多，远超美军在二战巅峰时期用弹量。这也许让许多人认为这就是20世纪炮火压制的标杆。然而，也有人不敢苟同，认为要数用弹量之最，还得是二战时期在苏联与德国发生的一场战斗。苏军半小时就发射了31万发炮弹，也为日后进攻德国首都柏林趟平了道路。那么这是怎样的一场战役呢？1941年6月22日，德国越过苏德边境杀入苏联，开始了长达4年的苏德战争。随着战争的推进，到1943年的库尔斯克大会战，苏军在粉碎德军的顽强抵抗后，开始掌握苏德战场的主动权，德军节节败退，苏军乘胜追击。到1944年底，苏军解放了全部的国土，战线又回到了1941年德军入侵苏联时的出发地上。当时苏军已经反攻到了波兰境内，末日的余晖已经笼罩在了第三帝国的头顶上。德军 A 集团军群奉命驻守着最后的防线，抵挡苏联、白俄罗斯第一方面军和乌克兰第一方面军的200万大军。德军面对两面夹击的盟军，决定发起最后的反击。德军在西线的阿登森林对英美联军发起突袭，史称突出部战役。在东线，面对苏军在匈牙利的进攻，德军组织了春醒行动，以党卫军装甲师为主力反攻苏军。最终，这2次反击行动全部失败。这也是纳粹德国最后的挣扎。在德国发起突出部战役前，苏联乌克兰第一方面军已经打到了维斯瓦河畔的桑多梅日，并且在这里建立了登陆场，作为进入波兰的立足点。与此同时，北方的白俄罗斯第一方面军也早已越过边境，在维斯瓦河建立桥头堡，离波兰首都华沙近在咫尺。1945年1月12日，苏军打响了维斯瓦河奥德河战役，战目标是解放波兰全境，围歼东普鲁士的德军集团主力，挺进奥德河，为最后攻占柏林创造就有利的条件。为此，苏联组织了4个方面军，担任主攻为白俄罗斯第一方面军，统帅为朱可夫元帅；乌克兰第一方面军统帅为科涅夫元帅。2个方面军共有兵力220万，火炮3.3万门，坦克7000辆，飞机5000架，阵容强大。德军当面防御部队为中央集团军群，该集团军群下辖第9和第10机集团军，兵力56万，火炮5000门，坦克1200车，飞机600架。为抵挡苏军，还从其他战场抽调40个师，加强东线战场。德军所有兵力100万左右，苏军和德军的人数比超过5:1，坦克和战机、火炮数量也接近这个比例。如果这是1941年，可能德军真不一定会输。但是时至1945年，苏军早已脱胎换骨，德军反而江河日下，士兵素质和武器装备都不占上风。德军在人数和重武器上少于苏军，寄希望于防守上。为此，德军从维斯瓦河和奥德河之间的500公里纵深上建起7条防线，并沿城至建成要塞。河流变为防止苏军抢渡的阻碍，建起攻势最坚固的4个地区，包括维斯瓦河纵深70公里的防御地带。德军已做好长期防御的准备。希特勒企图大量消耗苏军的有生力量，将战争拖延下去，以便出现对德国有利的转机。1945年1月，原本苏军是20日准备进攻，但德国在突出部的进攻收获成效，西线盟军在阿登攻势受挫，英美向苏军发出求助，苏军决定提前1周发起解放波兰的战役。12日凌晨，乌克兰第一方面军在华沙南部的巴拉诺夫开始进攻，苏军调集万门大炮对德军防线发动炮击，苏军第一轮炮击就让维瓦斯河畔的德军伤亡惨重，炮兵阵地几乎全毁。在炮击过后，苏军1个近卫坦克军和1个步兵渡河冲过来，德国第4装甲集团军仓促应战，且战且退，只有王牌部队第24装甲军在苦苦支撑。在接下来的半个月里，苏军几乎是跑步前进，而德军则一泻千里。
1月14日，白俄罗斯第一方面军开始进攻，苏军炮兵依然打头阵。此时，在战场正面，苏军每公里有230门火炮，30多公里有大炮8000多门，一天打掉的炮弹超过5000吨重。苏军在半小时内宣泄了30多万发各式炮弹，德军前线步兵遭受了毁灭性打击。苏联白俄罗斯第一方面军和乌克兰第一方面军决战德国 A 集团军群。苏联炮兵从开战初期的早上半小时里打出31万发炮弹，直接把德军防线炸成烂泥。苏军也凭借绝对的火力优势横扫德军。德国第68步兵师营长莱因哈特·穆勒上尉回忆，苏联人的炮击就像地震，时间在那一刻停止了。等炮击结束后，我的一个营里只剩下一个排的人可以战斗。这意味着苏军一轮炮击下来，前线的德军直接伤亡90%以上。禁卫军在一天内打穿德军防线，德国第9集团军也开始溃退。苏军深入德军防线50公里，纳粹元首曾调来大德意志装甲军支援第4装甲集团军，但是杯水车薪，这支精锐部队也无法改变战局。1月16日，苏军跨过奈达河，占领克拉科夫，德国第24装甲军再次撤离。次日，苏军占领华沙，守城的德军几乎没有抵抗，就放弃了这座重要的城市。德军的溃败让纳粹元首非常震怒，他直接把第9集团军司令撤职，并威胁其他将领，再丢弃阵地或者大城市，就有被处决的危险。但这阻挡不了德军 A 集团军群在长达500公里的防线上退败，主力部队向奥德里河奔去。而苏军鉴于攻势进行非常顺利，最高统帅部下达了最新命令，此次进攻目标更新为德国的布雷斯劳，这是德国东部重要的工业中心。1月18日，跑得最快的德军已经撤退到离维斯瓦河300多公里的地方，争相渡过奥德河。1月底，苏军抵达奥德河沿岸，坦克第4集团军开始建立桥头堡。苏军在维斯瓦河、奥德河战役的胜利简直让人惊奇。只有德军在西里西亚的反击稍有起色，但是也很快被苏军化解。苏德这场战争最终以德军的惨败而告终，德国柏林也几乎成为孤城，简直是1941年苏军的翻版。在战后总结中，军事学家认为造成这场战役溃败的原因是德军自己的素质太差。早在1944年夏天的白俄罗斯战役里，中央集团军群司令莫德尔就吐槽自己的部队新兵太多，而且训练不足，不像一支前线的军队，部分编制连罗马尼亚、匈牙利军队都不如，足以看出因为兵力枯竭，德国已经开始放宽征兵范围，并且加快了训练节奏，把许多新兵填到了前线。这些军人跟那些百战老兵无法相比，甚至会拖后腿。最后，白俄罗斯战役10万德军被俘就是个例子。到了1945年，德军的素质比1944年不相上下，甚至反而不如，而德军的对手苏联红军却越打越多，越打越精。苏军的装甲兵、炮兵、空军都胜过德军，而且苏军总结出了火力压制、坦克穿插的战术。缺少装甲力量的德军无法化解这种战术，一旦被围，只能撤退，否则就会被包围并歼灭。可以这样说，1945年的德国国防军，很多人已经不想打仗了。在进攻到奥德河畔后，苏军最高统帅部发来命令，准备柏林作战，为纳粹德国盖上棺盖。而无兵可用的纳粹元首狗急跳墙，居然鼓动小孩和老人上前线，以希特勒青年团和人民冲锋队来保卫柏林，让30万德国平民为纳粹的灭亡当了垫背。此时离纳粹德国灭亡已经不远了。维斯瓦河、奥德河战役就其规模和军事、政治结果而论，乃是苏德战争中大规模战略性战役之一。苏军粉碎了盘踞波兰的德军，强渡了奥德河，在西岸夺取了一些登陆场，军事行动已转移到德国腹地。苏军已进至距其首都柏林60公里的地区。战役中，德军25个师被击溃，35个师遭全歼。据苏军统计，此次战役中俘德军官兵43000人，歼敌15万余人。在缴获的战利品中，既有5000多门大炮和追击炮，300多辆坦克，200多架飞机，以及大量的其他装备和技术兵器。正如前西德军事历史学家
前德国法西斯军队将军梅伦延后来写道：“俄国人的进攻以前所未有的威力和速度发展着，很清楚他们的最高统帅部完全掌握了组织大量机械化集团军进攻的技术。”1945年头几个月，在维瓦斯河和奥德河之间发生的一切是难以描述的。欧洲自罗马帝国灭亡后，还没有过任何类似的情况。由于英勇善战，白俄罗斯的第一方面军和乌克兰第一方面军所属481个兵团和部队被授予荣誉称号，约1200个兵团和部队被授予勋章。猛将隆美尔的到来，使得北非英军阿拉曼防线的压力剧增，这令丘吉尔感到恐慌。如果德军突破阿拉曼，他们将会冲入埃及，占据苏伊士运河，意大利和德国的舰艇就可以自由出入红海，进而控制南非战线，渗入到印度洋。这样一来，纳粹德国与日本在印度会师的计划将会成为现实。驻守北非英军的统帅奥金莱克将军根本不是隆美尔的对手。7月初，德军已经逼近亚历山大港仅160公里的阿拉曼防线。恼怒之下，丘吉尔冒着被敌机击落的危险，亲自飞抵开罗，并立即召开高级军事会议，解除了奥金莱克的指挥权，同时下令由葛特将军接任。谁知葛特在赴任途中座机就被德军击落，于是北非英军统帅的位置落在了刚刚崭露头角的陆军中将蒙哥马利头上。在埃及的北部阿拉曼，蒙哥马利将与德军名将隆美尔展开殊死搏杀，最终的结果将成为扭转北非战争格局的关键。那么这场大战又将会以怎样的形式出现呢？谁又会获得最终的胜利呢？1942年7月，包括了非洲军团、意大利与德国的步兵与机械化部队在内的非洲装甲军团，在阿尔文·隆美尔将军的率领下，已经深入埃及，威胁着英联邦军队的重要跨苏伊士运河补给线。在乙方的补给线拉得太长且缺乏支援，而盟军的大批援军即将到来的情况下，隆美尔决定向盟军发起进攻。尽管当时他的部队还没有集结完毕，1942年8月30日。进攻阿拉木哈尔发的德军被打败，于是非洲军团开始准备迎击蒙哥马利派来反击的部队。经过6个多星期的集合后，第8军团已经做好了出击的准备。蒙哥马利手下的20万人和1000辆坦克早已严阵以待，一场大战也即将上演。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在北非保持不败的沙漠之狐隆美尔成为蒙哥马利研究的重点。他发现隆美尔把德军的装甲力量几乎全部集中到北部的正面，于是构思了一个非常大胆的行动计划。英军在南面实施佯攻，在北面实施主攻，争取一举歼灭德军主力。为了让隆美尔相信英军要从南面发动进攻，蒙哥马利不惜专门组织了一支用来欺骗的 A 部队。这是一支由银行家、药剂师、魔术师、剧作家、艺术家、情报员以及大学教师组成的具有惊人伪装欺骗能力的部队。A 部队在南面制作了大量的模拟坦克、火炮和军用物资，故意暴露给德军的情报人员侦察和拍照。为了能骗过狡猾的隆美尔， A 部队还铺设了一条长达30公里的模拟输油管，并且修筑一条与输油管平行的模拟铁路，沿途居然还建了供水站。隆美尔已经预料到英军极有可能从北面发起进攻，但接到前方的德军情报后，不得不在南北平均安排兵力。这时的德国忙于欧洲战场，对隆美尔的支持几乎已经断绝。隆美尔的军团在弹药、燃料以及坦克的补充上捉襟见肘。此时，隆美尔分兵防守的策略正好落入了蒙哥马利的圈套。英军此时在坦克数量对比上占到了绝对优势，战争的主动权被蒙哥马利牢牢掌握。10月23日晚，蒙哥马利下令英军从北面展开猛烈进攻。英军凭借优势兵力很快打开了一个缺口，并乘胜进攻。惊慌失措的德军前线代理总司令乔治·施登姆差点被英军擒获，在逃跑途中心脏病发作身亡。10月25日，正在德国休假的隆美尔接到战况报告后，火速返往阿拉曼前线，并立即组织兵力全力防守。但看到本就不多的德军坦克越打越少，德军士气低落时，隆美尔似乎已经感到了失败的命运。不过，沙漠之狐是不会轻易认输的，他孤注一掷，迅速调集一部分南面部队投入到北面，战场形势一时僵持下来。随着隆美尔的加入，北非战场的局势又将如何发展呢？
隆美尔最大的软肋是后勤，此时的第三帝国已经被欧洲战场拖得筋疲力尽，德苏战场更成为消耗德军力量的巨大黑洞。德军统帅部无法对远在北非的隆美尔进行人员、弹药、坦克等战争物资的有效补给。此时的隆美尔已经成为一支孤军。10月30日，英军从已经打开的缺口沿海向北发起进攻，一直打到地中海边。此时，德军只剩下90辆坦克，而英军还有800多辆坦克。球员无望的隆美尔已经没有实力同蒙哥马利拼消耗，只能把有限的力量集中到北面，企图死守。当德军全力照顾北面的时候，蒙哥马利又在南面发起了攻击，隆美尔顿时陷入首尾难顾的窘境，德军局势迅速恶化，隆美尔决定殊死一搏。10月1号，隆美尔集中了所剩不多的坦克和装甲车，迎接英军发起的疯狂反扑。阿拉曼战役中最为残酷的一场沙漠坦克大战就此展开。隆美尔此时已经没有能力开展他所擅长的运动战，改变战术为阵地防御战。当英军派出400到500辆坦克隆隆驶来时，首先遭遇的不是德军坦克，而是更为可怕的克星——成片的反坦克地雷群和几十门88毫米反坦克炮。隆美尔利用沙漠地带布雷迅速的特点，广泛布雷，同时把88毫米防空炮全部改装反坦克炮弹。德军反坦克炮可以迅速准确地击毁英军坦克。隆美尔这一战术成功挡住了蒙哥马利的首轮攻击。蒙哥马利则利用英军的制空权优势和兵力充足的特点，一边派出空军袭击德军阵地以及德军运送补给的卡车队，一边派出大量步兵火线扫雷，空袭使隆美尔后勤几近枯竭。英军步兵冒着德军机枪的扫射，付出巨大牺牲，最终终于在反坦克地雷阵里为英军坦克清出一条通道。10月2日，蒙哥马利组织指挥120多辆坦克，对德军的最后一道反坦克阵地发动猛烈进攻。在损失的114辆坦克后，英军终于将德军的反坦克阵地彻底摧毁。这样一来，英军为发动全面进攻开辟了通道。经此一役，隆美尔只剩下30辆坦克了，而蒙哥马利手上却仍握有600辆坦克的强大攻击力量。隆美尔彻底失望了，他在给妻子露西的信中写道：“形势对我们越来越不利，敌军以强大的兵力正一步步粉碎着我们的阵地，这意味着我们末日的来临。”为避免全军覆没，隆美尔决定将残兵败将撤退至阿拉曼以西96公里的富卡防线。就在隆美尔开始策划后撤的时候，10月3日，他接到了希特勒要他不惜一切代价死守，绝不能后退的命令。为避免受到希特勒的严厉制裁，隆美尔只好暂时放弃了后撤计划，坚守阿拉曼，指望欧洲战场，特别是苏联战场能够出现转机，从而得到德军总部的全力支援。不过隆美尔很快就失望了，欧洲战场传来的都是坏消息，而且就在他命令死守后不久，就有报告说非洲军司令冯托马将军正率领部队向西撤退。隆美尔长长的叹了一口气，沉默以对。依着他的脾气，以前是无论如何不会放过这种公然抗命行为的，但这次他默认了。11月4日，英军以前所未有的速度纵深推进了8公里，控制了整个阿拉曼北部地区，指日就能完成对德军的完全包围。隆美尔这时再也顾不上元首的命令了，立刻下令撤退。为了避免德军统帅部的阻挠，隆美尔在发回的电报中只字未敢提及撤退。接到命令后，疲惫的德军官兵争先恐后向西溃退。蒙哥马利见此情景，指责英军一路追打，重创德军。10月6号，突降大雨，英军坦克和装甲车辆纷纷陷入泥泞的道路中。隆美尔抓住机会，命令德军扔掉武器装备，轻装急行军。由于担心德军突然回击，蒙哥马利出于谨慎，于次日下令停止追击。至此，阿拉曼战役以英国的最后胜利而告终。消息传到伦敦，英国举国欢腾，丘吉尔为自己当初任命了蒙哥马利而骄傲不已。他下令敲响了自德国空袭英国以来从未敲响的教堂大本钟，让全英国人都记住了这个伟大的日子。1942年10月7日，蒙哥马利下令停止追击，阿拉曼战役宣告结束，英军取得了胜利。德军4个精锐师、8个义军师被歼，伤亡2万，被俘3万，损失坦克450辆，大炮数千门。英军也付出了沉重代价，伤亡2万，损失坦克500辆，大炮400门。此次战役，英军以海空优势封锁和破坏对方后勤补给线，使德军难于在沙漠地区机动兵力和持久作战。英军根据地形、敌情及时改变部署，集合优势力量实施正面进攻。
以德意步兵阵地和有生力量为打击重点，使德军坦克部队因缺乏步兵支援难以固守阵地，只得退却。德军则利用沙漠草原地带布雷迅速的特点，广泛设置雷区，依托高地进行防守，以近战火力重创英军，对阻止英军集群坦克进攻起了很大作用。但由于德意联军兵力、兵器、油料、弹药、粮食和饮水都得不到补充，最终英军被击败。阿拉曼战役，英军歼敌 5.5 万人，击毁坦克、装甲车350辆，但因英军冲击不果敢，行动迟缓，未能全歼德意联军。尽管如此，此役仍是第二次世界大战非洲战场的转折点，使北非战场出现了有利盟军的态势，从此战争主动权落入英军手中。蒙哥马利将这次战役看作是一场消耗战，就像在一战时一样，他也准确地预测了战役的持续时间及盟军损失。英联邦军队将炮火支援运用得很完美，但是他们的装甲部队却还应用着骑兵战术，这使大批坦克在步兵伴随和空中支援不足的情况下，在开阔地上向敌人发起猛攻，造成了重大伤亡。英联邦军队只是有限度地利用了空中支援，但是与之相比，德国空军与意大利空军却几乎根本没有为地面部队提供支援，他们的全部精力都集合在了空战上。盟军取得了辉煌的胜利，阿拉曼战役是盟军打赢的第一次大型战役。英国首相丘吉尔在1942年11月10日发表了他对这场战役的著名评论：这场战役不是战争的结束，甚至不是战争结束阶段的开始，而可能是战争开始阶段的结束。这是蒙哥马利最光荣的成就，他被授予爵位时获得了阿拉曼蒙哥马利子爵的称号。隆美尔一路撤退到了突尼斯高地，在那里他的部队补充了人员和装备，这些支援如果在阿拉曼战役中被送到的话，将会是非常有用的。隆美尔面临着两线作战的局面，英联邦军队从东边追击他的部队，美军在西边一步步逼近。面对盟军的两面夹击，隆美尔又将如何部署呢？又是否可以力挽狂澜？阿拉曼战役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中北非战场的转折点，德军阵亡6000人，意军阵亡4000人，英军阵亡7000多人。此次战役从1942年10月23日一直持续到1942年11月3日。在轴心国，由于第一次阿拉曼战役取得胜利之后，伯纳德劳·蒙哥马利将军在1942年8月取代了克劳德·奥金莱克，成为了由英军联邦士兵组成的英国第8集团军的总指挥官。这次战役的胜利扭转了北非战场的形势。盟军在阿拉曼的胜利使纳粹德国占领埃及、控制苏伊士运河和中东油田的希望破灭了。此战役结束了非洲军团的攻势。此战役后，轴心国在北非战场转入了战略撤退运作。